今天是8月11日，我们现在所处的位置是黑龙江省五常市。自8月2日起，由于连续的强降雨，五常市的部分乡镇遭受着洪涝灾害。那么现在洪水已经退去了，水稻等农作物的情况究竟如何呢？你看这边黑的烟的五天呢，收不回来多点东西了。这边看看这种就是减产一少半吧。这次水灾吧，反正耕地吧还行，没咋地儿。反正挖地吧，反正淹了不少。我是4多亩地淹了几亩地，还有一个多月、两个月就收了。通过采访农户及走访多个乡村，我们发现，五常市不同区域的水稻受损情况并不相同。受淹稻田主要集中在河流沿岸及地势低洼区域，仍有大部分水稻还是正常生长的状态。那么当前，如何挽救被淹稻田、减少损失，是农户们最关心的事。据五常市相关部门表示，当前已通过抢排车、抢排泵、抢排田间积水，同时成立6个专家小组，深入24个乡镇村屯，从清除冲积物、科学防控病虫害等方面，助力农户减灾自救。你像这片田，咱们就是轻微过水了，略微受一些影响，可能是主穗上这个花当时给水给拉掉了，它的结实率可能是略微受影响，因为啥它没授粉。但是像其他这个穗儿，现在是水下去之后又重新开花，阳花授粉，这个结实就不会受影响，这个都基本上都正常了。这个田块里的最主要的一点就是马上呢，就是进行防稻瘟病和促早熟。这两项工作，就过水之后，它的这个质量有没有什么影响？这个不会有什么影响。你现在你们看到的那个有些水稻是，一瞅发颜色发黑，发深，稻穗上也是有一些呢，就像有泥似的，但是它现在就是只要露出水面之后，阳花之后受上粉，接触着那个米粒儿磨出来，不会受啥影响，不会出现。网络上说的这种说吃不着五常大米了，五常大米这个品质受影响了，不会的。据悉，截至目前，黑龙江省针对全省已投入农机应急作业服务队826支，人员12.7万人，已抢排农田积水面积275.47万亩，尽全力减少农户损失。